兄弟们，当咱们人马第一个海克斯海洋龙魂，第3回合冷彩装备龙息，第2个海克斯加速无数，第3个海克斯Q 技能200极速。那么这一把谁敢跟我嘚儿喝，上去就是一顿大风车，破的。好，那么现在咱们魔宗跟恶火小斧都已经出完了，咱们开局就是叠，先叠加速无数，先不要打啊，叠到200-300，最好是400-500的时候咱们再上啊，能叠到500最好，这叠400-500那就是一顿大风车，兄弟们。好，那么看一下右上角，咱们现在已经来到了200啊，到300的时候咱们就可以上了，基本上就差不多够了。现在是278、289，直接就冲，哎，先打这个露西安，给这打的是落荒而逃，咱们直接开启一个 E 技能往前跑，直接闪现过来，先带走露西安，最后带走这个格温。好，那么打完他俩，看一下上面，现在已经490、500了。你这回你再看看这 Q， 好玩好玩。好，那么这波打2个大肉，宝石加日女，那么也是一样，开局咱们先叠，好叠，叠，叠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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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叠，好快老叠叠叠叠叠叠叠。好，那么现在已经400了，马上500了，兄弟们，直接准备上冲！好，那么打这俩人，他俩肯定会给咱们空出霸体，兄弟们，但是咱们不用怕，因为咱们有恶火小斧，等他俩给咱们空出霸体之后，咱们用恶火小斧直接能把血吸满，而且咱们伤害巨高。那么可以看到，咱们霸体出来之后，咱们瞬间吸血，而且他俩的血球瞬间就没了。哎，完了，咱们霸体没了之后，咱们血也满了，他们继续打，给咱们再打出霸体之后，咱们再吸血，再是一顿大风车，你这不厉害？这么丝滑的操作，当然要有好设备。最近我发现转转游戏本还挺划算，我这台拯救者R7000比新机便宜了1000多，而且我帮你们研究过了，转转官方验的笔记本都是经过多轮的质检，跟新机一样支持1年质保，而且上面的手机也不错，苹果12 Pro Max 只要2000多，真心推荐买靠谱的二手就上转转。那么这波完事，咱们随了一手冷彩，拿一个星月斗篷，第4个海克斯又是彩色的，没啥好玩啊，拿个波动战锤。好，那么这一波打一个 EZ 加上一个炼金。啊，那么可以看到，刚开始呢，咱们没动啊，为什么没动，兄弟们？我寻思我轮空呢，我都没看屏幕，结果打我给我背过来了，我才反应过来啊。但是没关系啊，咱们就开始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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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叠。好，那么现在技能极速已经300多了，咱们过来把这果子吃了啊。那么你可以看到这个炼金，它恶心是恶心，兄弟们，但是它没有什么用，而且他们的远古龙已经好了，咱们远古龙下边出来。你看这个 EZ， 他打我俩根本打不动，先把 EZ 带走，剩下一个炼金，他随便恶心，他恶心咱就搁这叠，技能极速已经500了。好，咱们一个大招风特路啊，咱们这波龙龟控制的，咱们他跑我俩追，他是插翅难飞呀。好，这波他要吃果，给他堵到嘎啦是一顿 Q。好，那么咱们最后再出个打肉刀，而且远古龙也已经来到了7层。那么紧接着就是最后一回合，打这个炼金加猫啊，咱不着急上来，还是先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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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叠。叠叠叠叠叠，哎呦，这现在已经400多了，兄弟们啊，先过来打一套，打完之后再叠叠，最后再叠2下500啊。那么可以看到这个炼金加猫盾非常的高，但是咱们破盾都没出啊，因为他俩没有爆发伤害，咱们有恶狗小斧，大不了就等缩圈，只要咱们大风车轮上，他必死，兄弟们，你知道吧？哎啊，那么这波这个炼金烈日华尔兹，等他完事龙龟直接给他嘲讽住，控制咱们一顿大风车，正好万豪过来了，直接一个大招给他带走，剩下一个猫咪踢过来。瞬间鬼血眼，又破的，这人妈你就玩吧，兄弟们，好玩好玩。